血！月娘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啊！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动刀子可是要进猪笼的。老娘跟你有个屁的恩！你想把儿子送进宫当烟筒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老娘会剁了你？月娘发这么大的火，是被逼到绝路了。这和离书，你写还是不写？我写。从今天起，林小宝跟你们赵家半点关系都没有。老娘净身出户，这破烂院子留给你们买棺材。娘，我们要去睡山洞洞了吗？宝儿不怕，山洞洞宽敞，娘绝不让你受委屈。是林月娘，林姑娘吗？哪儿来的野男人？怎么，没看够我在赵家发飙，想让老娘带你见识见识什么叫满城第一悍妇？我叫裴云州，翰林院编修，正五品。官爷跟我这种名声臭的能熏死10里地的母老虎搭话，是被猪油蒙了心，还是家里祖坟冒青烟了？老娘可没钱交保护费，要命有一条，要钱半个字儿没有。我不是来找你要钱的，想跟你谈庄买卖。谈买卖？这是城南胡同一座3进大宅子的地契，地段极好，院子里还有一口甜水井。只要你点头，这张地契上现在就写上你林月娘的名字。代价呀？要老娘去杀人越货，还是给你当替死鬼？林姑娘果然聪明，你拿着这宅子，带着你儿子，嫁进我裴府，做我明媒正娶的当家夫人。你脑子进水了吧？老娘刚刚拿和离书，而且老娘刚才拿杀猪刀逼前夫和离的事，明天就会传遍京城。你一个翰林院的清贵官老爷，娶我这么个刚和离的悍妇，你图啥？图我半月不洗脚，还是图我嘴皮子有战斗力？我图的正是你这满城皆知的悍妇之美。我府中有一位极难缠的妓女，她仗着长辈身份，不仅想把控我全部俸禄，还死死盯着我亡妻留下的嫁妆。她还想把自己的远房侄女塞进府里，更可恨的是，她为了给娘家的远房侄儿凑彩礼，还暗中盘算着要把我女儿嫁给一个60多岁的老秃驴做填房。我是读书人，身着这身官饰，在官场讲究的是一个孝字。我若与他正面冲突，一个忤逆不孝的罪名，我的乌纱帽就不保。所以我需要一个人，一个不要脸面、不讲规矩、嘴皮子有战斗力的女人。你帮我镇住院子里的妖魔鬼怪，保护好我的女儿。作为交换，我给你全京城最安稳的靠山，最好的宅子，也保证没人敢再欺负你儿子半句。好，这活老娘接了，只要地契是真的，钱给够，别说一个恶婆婆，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老娘也敢替你薅下他一撮胡子来。但我丑话说在前头，你说，我林月娘嫁人，不伺候公婆，不立规矩，谁敢动我儿子一根汗毛，我手里的杀猪刀可不认你是正极品。一言为定，带林小宝上车吧。咱们回府去会会那些长辈。哎，你们干什么？我自己会走。他们不由分说的把我按进撒了花瓣的浴桶里，差点没把我身上搓下3层泥。林姑娘忍忍，裴大人吩咐了，今日必须漂漂亮亮进门。漂漂亮亮？你们再搓2下，我人都能薄3寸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买猪还得挑个黄道吉日呢。你这么猴急，赶着去投胎啊？继母昨日托人保媒，欲将其侄女嫁给我。我若不敢在今天把婚结了，明天这裴府后院可就没你林月娘的落脚之地了。合着你是拿我挡刀？半个时辰后，花轿会在街口等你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裴府的女主，裴家的大门，你不仅要进，还要进得威风凛凛。裴大人，你这聘礼送的够锋利啊！配你刚好。我就这么稀里糊涂地坐上了前往裴府的花轿，差点没把我早上刚吃的2个肉包子颠出来。新娘子下轿吧，走角门，跨火盆喽！好家伙，门口还放着一个烧得正旺的炭火盆，摆明了是要把我这身喜服烧个大窟窿。这就是给我准备的第一个下马威，想用这招恶心我。老娘在市井里摸爬滚打的时候，这老妖魔还不知道在哪个后院里绣花呢。娘，乖，宝儿不怕，娘带你打怪兽去。
哎呦喂，我的姑奶奶，您这是干什么呀？盖头怎么能自己掀呢？这不吉利呀！滚一边去！去，把正门给老娘打开！林娘子，咱们老夫人说了，您是和离之身，进裴家已经是祖上积德了。按规矩，和离的女人带一身晦气，只能走角门去邪性。去你娘的邪性！老娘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，裴云州八抬大轿请我来，我是来当家做主的，不是来钻狗洞的。不开正门是吧？行，老娘今天先拿你开刀去晦气，再亲自把这门劈了当柴烧。明天全京城都会知道，翰林院编修家的大门是被他新过门的媳妇儿砸开的。夫人息怒，夫人息怒，下人们不懂事，你快请进，快请进。不对啊，咋没有想象中吹锣打鼓的喜庆劲儿？管家引着我七拐八拐，直接绕过了喜堂，把我带到了裴家的祠堂里。管家，这不是去喜堂的路吧？夫人，老夫人说了，先进祠堂拜祖宗。拜祖宗？行，这就是裴云州的那个极品继母裴老夫人。跪下，林氏，你本是市井泼妇，又是不洁的弃妇，裴云州鬼迷心窍娶你进门，我这当母亲的拦不住。但裴家是有百年清誉，书香门第，你既然进了这个门，就得先在列祖列宗面前把规矩学好了。裴家家法第一条，新妇入门需因时起身，为婆婆倒夜香，备洗脸水。我听了只想笑，凌晨3点起来倒屎，老娘以前杀猪都没起这么早。家法第7条，新妇进门，名下所有嫁妆、田产、地契，皆需交有宫中，也就是老夫人统一打理，不得私藏分毫。合着绕了这么大一圈，想要吞了裴云州给我的那座3进大宅子才是真。念完了吗？规矩定下了，就在这儿跪着。什么时候把女戒倒背如流了？什么时候再吃饭？找死！哎呦！你这个泼妇，在列祖列宗面前竟敢动手伤人！来人啊，动家法！你动我一下试试。真甜！你竟敢吃贡品，大逆不道啊！老娘不仅吃贡品，老娘还要撕你的脸。半夜让我倒夜香，你要是肠胃不好，老娘可以配副方子给你治治。交出地契，那是裴云州求着老娘嫁进来的聘礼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听好了，老太婆，老娘叫林月娘，我的规矩就是谁惹我，我收拾谁。你若是再敢把主意打到我的钱和我儿子身上，我让你裴家这祠堂明天就挂白布。裴云州啊，你看看你娶了个什么丧门星啊！母亲何出此言？我清楚地看到，这位清贵大人眼底闪过一丝隐秘的痛快。母亲息怒，儿子不孝，让母亲受惊了。只是林氏这脾气，母亲您是知道的。他在城南拿刀逼前夫和离的事，满京城传得沸沸扬扬。不瞒母亲，儿子也怕他呀。万一惹急了他，他那把刀可是不长眼的。若是真闹出大事，儿子的乌纱帽可就保不住了。你堂堂一个五品官，竟怕一个泼妇！好一个千年老狐狸，把借刀杀人玩得明明白白。裴大人，既然规矩立完了，咱们是不是该去后院认认门了？
给老爷新夫人请安。老夫人吩咐了，新夫人初来乍到，不懂规矩，特意让奴婢们在主院伺候着，顺便教导夫人伺候老爷安歇的规矩。伺候安息，还教导规矩？这老妖婆是怕我们假戏真做，特意派人来偷听的吧？懂了。娘，水缸也惹你了。他挡路。老娘的规矩就是，这主院里连只母蚊子都得听我的。回去告诉你们主子，再敢往我院子里塞人，我就让他这辈子都说不出话来。滚！裴大人，这门我也认了，眼线我也拔了，咱们是不是该算算账了？夫人雷厉风行，裴某佩服。这里面是东街那座3进大宅的地契，还有500两纹银，算是给夫人的安家费。今晚夫人和凌小宝就在这主院歇息，我去书房。裴大人这么识趣，我若不识趣，夫人的刀怕是不会打赢。娘，咱们有钱了吗？有了。那我明天还能吃肉包子吗？吃2个。娘真厉害！娘，这个包子会流汤。慢点吃，别烫着。比昨天的大肉包还香。不用猜，这肯定就是裴云州提过的那个想塞进来做平妻的远房侄女林婉儿了。哟，这都日上3竿了，表嫂还没梳洗呢。表嫂出身市井，不懂规矩也是正常，只是苦了姑母，一大早还要亲自来教导您。你谁呀？我是云州表哥的表妹林婉儿，原来是没进门的那个。林氏，昨晚云州是不是把东街宅子的地契交给你了？按咱们大京城新妇进门的规矩，你的嫁妆和私产都得交由主母保管，以免乱了账目。来人，去屋里把地契和银票都给我搜出来，我看谁敢动！老太婆，昨天在祠堂我说过，谁惹我，我收拾谁。这屋子里的东西，哪怕一根针也是我林月娘的，进门可以，命留下。谁敢跨过这道门槛半步，老娘今天就让他横着出去。你这个土匪！我要去顺天府告你忤逆尊长！去啊，带着你的狗，马上从我的院子里滚出去！夫人，又是谁来找揍？不是，老爷出门前交代了，说既然夫人进了门，这院中的钥匙和账本理行交由夫人您亲自掌管，以后这裴府上下全凭夫人您做主了。裴云州这老狐狸，不仅让我挡刀，还要我当铁公鸡，把家底守得死死的，让那群吸血鬼1毛钱都捞不着。行，这活我接了。夫人英明，但光手钱不行，那个被老妖婆捏在手里的便宜妓女兰兰，我也得去会会。裴福，夫人吩咐。兰兰住在哪个院子？这想清楚了再说。回夫人，兰兰小姐住在西偏院。走，去看看我的便宜妓女。这可是正五品翰林院边境的府邸，就算是下人住的，也不至于这般寒碜。娘，那个姐姐在哭。哟，这不是新过门的汉妇夫人吗？怎么有兴致上这冷清地方来了？哎呀，这可是老夫人赏的。老夫人赏的？那你去找老夫人再讨一个。
谁让大小姐洗衣服的？是老夫人说的，大小姐性子孤僻，得做点活计磨磨性子。磨性子，让亲孙女儿给她这个继奶奶洗贴身衣裳，她也不怕夜里做梦，裴家的列祖列宗来找她唠嗑。你就是兰兰。祖母说了，你是个妖怪，你会吃了我，还要卖了我的房子。姐姐，我娘不欺负小孩，她只吃包子。闭嘴！既然老太婆喜欢磨性子，那你们几个今天就好好磨磨。去，把这院子里上下都给我用刷子刷一遍，有一点灰，今天你们就别想吃饭。你凭什么管我们？我们是老夫人的亲信。凭什么？凭这把刀，凭我手里这串钥匙，在这裴府后院，以后我说的话就是圣旨。不服，尽管去老夫人那儿告状，看是她的腰杆硬，还是老娘的规矩硬。不是我说你，这林氏毕竟是外人，这库房的钥匙怎么能交给他呢？论妥当，还是由我这个自家兄弟接手打理最合适。看见了吗？那位嘴上处处为你考虑的舅父，实则打算霸占你娘亲的陪嫁。祖母说舅父会疼我的。宝儿，去找那位叔叔要糖就好了。是放声哭，还是偷偷掉眼泪呢？越大越好。爹，我找你找的好辛苦啊！娘说你欠了赌债，不要我和我娘了。哪来的野种，滚开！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！你欠了老娘的银子不还，还敢跑来裴府充大爷！这孩子跟你长得多像，你看看，你居然想对孩子动手！胡说！你这疯婆子哪来的？我根本不认识你。不认识？这儿还有你的欠条呢。大家看看，这就是林家的好苗，在外欠了一屁股外债，转头就想拖累裴家小姐，丧尽天良啊！拿来！急什么？心虚啊！林氏，你休得在这里胡言乱语！你这个疯婆子，我今日非要让表哥休了你不可！你还想见裴云州？你也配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老太婆，你不是想要规矩吗？这就是老娘的规矩，谁敢打裴府主意，老娘就丢出去。今天只是个警告，沈大才，再让老娘在裴府方圆1里内看到你，老娘就让你这辈子听见裴府2个字都腿软。看懂了吗？我也能像你这么厉害吗？当然，只要你跟着娘学，明天我就带你回你那个院子，让那几个丫鬟见了你就叫大小姐。姐姐，我娘可厉害了，她说能教你，就一定能教你。那我能不能先吃一口热饭？能，以后你每天都吃好的，谁再敢给你冷饭馊饭，老娘收拾他。出苦力的可是老娘，你在这装什么大尾巴狼？母亲，走，先吃饭。一进屋，我就分厨房端了满满一碗好酒好肉，红烧蹄煲、清蒸鲈鱼、水晶肘子，摆的那叫一个琳琅满目。
娘，好多肉！想吃哪个拿哪个，坐下吃。祖母说，小孩子不能上桌吃饭，要等长辈吃完了才能吃。那是他老太婆的规矩，在我的院子里，规矩就是谁拳头大谁说了算。现在老娘拳头最大，你就给我敞开肚皮吃。记住，不吃饱怎么长力气？不长力气，下次别人抢你东西、欺负你的时候，你拿什么还手？孺子可教也。周啊，你快出来看看啊！这日子没法过了。那蛮横夫人欺人太甚，揽走家中大权，还当众折辱你的亲表弟。得，打了小的，老的去告状了。娘，他又来了。来得正好。走，带你们看戏去。看戏？看你爹怎么演戏。云州，你难道要被一个市井泼妇骑在头上撒野吗？你今天必须把他休了，否则我就撞死在这书房里，去找你父亲评理。妈，他真要撞吗？放心，他舍不得。母亲息怒，儿子何尝不想休了他？可是母亲你也看到了，那林氏力大如牛，手里还整天拎着一把大刀，连门框都能一刀劈裂啊！母亲，儿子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文弱书生，若是我此刻去写休书，只怕休书还没写完，他那把刀就已经架到儿子面前了。母亲难道忍心看着儿子出事，让您白发人送黑发人吗？好家伙，这老狐狸不去戏班子唱戏，真是委屈他了。这茶言茶语的本事还真牛掰。爹爹真的怕你吗？他怕个屁！他是在拿我当挡箭牌。裴叔叔也会演啊？难道就任由他这么猖狂下去？报官，让官差来抓他！万万不可啊，母亲！儿子刚刚在狱前露了脸，正处于升迁的紧要关头。若是因为家宅不宁闹到顺天府，让御史台的言官们知道了，看儿子一本治家不严，儿子的乌纱帽可就彻底保不住了。万一他在公堂上胡言乱语，说出点咱们府里的什么秘密，那裴家100年的清誉可就毁于一旦了。一句秘密，直接戳中了老太婆的死穴。一句秘密，直接戳中了老太婆的死穴。她这些年在府中账目上做的手脚，还有暗中盘算嫁兰兰的事，哪一件拿出来都见不得光。那依你之见，该如何是好？眼下只能先稳住他，他不过贪财而已，账本要是尽数给他，暂且破财免灾。母亲近日切勿招惹是非，等风头一过，我自会寻机会悄悄地打发了他。也只能如此了。娘，我们赢了吗？这才刚开场。夫人这戏听着可还满意？裴大人这出苦肉计唱的真是炉火纯青啊，3言2语就把自己摘得干净净净，还顺理成章的让那老妖婆闭了嘴，佩服。兰兰，过来，让爹爹瞧瞧。这些年让你受苦了。我不苦，母亲说以后有她在，没人敢欺负我。她还教我怎么保护自己，
打坏人。裴某果然没有看错人。少拍马屁，那是不是该结一下学费了？老娘为了你在这裴府里冲锋陷阵，腿脚都麻了。这300两银票是给夫人的辛苦费。裴大人果然是读书人，懂事。至于这本账，上面记录了这5年来老夫人安插在府里的所有亲戚名单，以及他们偷偷克扣、变卖府内物件的系数。好家伙，这哪是账本，这简直就是一张清算裴府蛀虫的催命符啊！我因为身份原因不能亲自发落他们，现在你是当家主母，这府里的农标是时候该用你的刀戳破了。夫人，敢接吗？把心放在肚子里，明天太阳落山之前，我保证让这裴府后院里除了你我，连一只替老太婆送信的苍蝇都飞不出去。那我就静候夫人的好消息。走，吃饱饭，明天开工。娘，我也能开工吗？你负责吃饱长大，那我呢？你负责看清楚什么叫真正的当家主母。王婆婆，夫人饶命，奴婢冤枉啊！克扣厨房采买银两，撵出府去。李管事私吞山庄租金，1上午的时间，裴府后院被我肃清得干干净净。老夫人说了，这些人都是府里的老人，夫人不能随便发落。谁求情就同罪论处。总算不是那猪窝样了。夫人雷厉风行，老奴佩服。少拍马屁，去把账房封了，少1文钱，我拿你试问。是。娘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姐姐被几个野生的婆子抓走了。老妖婆！裴府，夫人，看好小宝。老太婆，兰兰在哪儿？你放肆！我是他亲祖母，我给他许了一门好亲事。城南的孙员外家里有金山银山，我让人直接送他去苏府成亲，有什么错？放你娘的屁！你拿孙女的一辈子去填你侄儿的赌窟窿，说在哪儿？不说，老娘现在就把你这屋子拆了！夫人饶命！沈少爷带着大小姐从后门走的，说是为了掩人耳目，要在城外10里亭和孙员外的人交接，现在刚走不到半个时辰，
十里亭。夫人，这马性子烈，您不能。让开！孙管家，您验验货，那50两银子的聘礼。急什么？先看看这丫头值不值这个价儿。我验你大爷！哎呦！什么人？我虽然不会绝世武功，但杀猪练出来的眼明手快，对付这几个狗仗人势的奴才，绰绰有余。救命啊！想跑？兰兰，母亲，我以为你不要我。胡说八道！老娘的人谁敢动？不哭，母亲带你回去讨公道。母亲带你回去讨公道。林月娘，你敢！我可是老夫人的亲侄儿。那正好，姑侄俩一起算账。老太婆，给老娘滚出来！大财，我的大财啊！林氏，你竟敢！我有什么不敢的？你这是要翻天啊！翻天？比起你干的这些事，老娘这叫替天行道。老太婆，你听好了，我今天给你2条路。第一，顺天府见，拐卖官家小姐是个什么罪名，你心里清楚。到时候不仅你这好侄儿要流放，你这个同谋也得进大牢蹲着。你那些见不得光的东西，我已经全交上去了。第2条是什么？第2，分家。云州是你继子，既然你连他的骨肉都容不下，还装什么慈母？在这份分家文书上签字画押。从今往后，裴府的一切都跟你没有关系了。你带着你的人，立刻给我搬回你们城西的破老宅去。从此以后，你的死活与裴家再无关系。你做梦！我要是裴家被赶出去，云州他会被言官戳断脊梁骨的。他不敢，我敢。姑妈，救命我姑妈！签吧，快签吧！我的耐心有限，签不签？行，我签。带上你们的东西，现在立刻滚出裴府！姑妈，我腿软。再废话，我让你爬出去！怕吗？不怕，母亲在，我就不怕。记住，哭换不来尊重，只会让别人得寸进尺。要让他们知道，有娘给你撑腰。裴夫人，好一招釜底抽薪，我裴某人看来是彻底捡到宝了。裴大人，戏看够了。夫人这一出比戏院上的戏好看多了。好看就付钱，这回得超级加倍。自然，夫人立了这么大的功，裴某怎敢赖账？走吧，这次我给夫人看的才是真正的账。你最好别又憋着坏。夫人放心，这一次是惊喜。兰兰、小宝，你们先在这里吃点心。娘，我能吃吗？吃，慢点，别噎着。裴云州，
你这书房里还藏耗子洞，比耗子洞值钱。皇城私史，你不是翰林院编修吗？你不是翰林院编修吗？每天就修书写字的酸腐文人。翰林院编修，只是摆给外人看的身份。若不披着这层文弱的皮，朝堂上那些老狐狸怎么肯放松警惕？好家伙，我以为自己嫁了个被婆婆拿捏的软柿子，搞了半天，老娘是嫁给了全京城最大的特务头子。那你这么厉害，干嘛还要娶我？让我在这裴府里给你当冲锋陷阵的恶犬。因为有些人，我不能用官场的手段动。老夫人的娘家背后实力强大，我若亲自动手，他们就会拿忤逆不孝4个字做文章。可你不同，你不在规则里，你不怕名声，不怕官威，也不吃他们那套虚伪的体面。你用家务事的名义把他们安插在裴府里的眼线一刀一刀拔干净，这叫神仙吵架，泼妇掀桌。你这什么夸人的话？但很贴切。那兰兰呢？你竟连亲生女儿都算计在内。兰兰是意外，我原以为老夫人只敢在府里闹腾，没想到她敢背着我把兰兰送走。今日若不是你动作快，我藏在十里亭外的人也会动手，这样一来，我的身份就会提前暴露。夫人今日救下兰兰，这份恩情，裴某铭记难忘。行了行了，少来这套虚的。奖金怎么算？哎呦，这尾款还挺压手。这里面是我裴云州这些年来所有的家当，京中商号、江南严寺，再加钱庄平印，尽数收录于此。你疯了！我娶你，起初确实是为了破局，但今天，当你拿着刀站在院子里，把兰兰护在身后，叫老夫人签字画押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，这满是阴谋算计的裴家大院，终于像个家了。林月娘，买卖咱们做完了，现在我想跟你谈谈余生。你这老狐狸还挺会说人话。姐姐，这块最大，你吃。你吃吧，你还小。娘说小孩都得吃饱，才有力气打坏人。林小宝到了启蒙的年纪，我会请京城最好的先生教他读书习武。以后他愿意从文，我保他前程坦荡；他愿意从武，我也给他铺路。你做我的当家主母，你做我的当家主母。这满京城，上至皇亲国戚，下至达官贵人，谁若敢对你指手画脚说半个不字，我裴云州第一个不答应。这老狐狸不仅会演戏，画起大饼来也是一套一套的。可是看着他眼里的真诚，再看看同一间书房里正和兰兰分点心吃，笑得没心没肺的林小宝，我承认我心动了。我一个带娃的下藏妇拼死拼活，求的不就是一个能遮风挡雨，能让我昂首挺胸活下去的家吗？行啊，这笔买卖老娘接了。不过我可警告你，我脾气不好，睡觉还打呼噜。以后你要是敢在外面养外室，或者惹我不高兴了，老娘那把10斤重的砍刀可不认你这皇城司的腰牌。夫人放心，裴某这人以后就归夫人管了。少来，你这个人值几个钱？先把匣子里的铺子账本给我理清楚。遵命。满京城第1悍妇的传说，现在只是开始。